你刚给我的那个方案跟你说的不一样，你再看一下。行，我检查一下啊。嗯，我一会儿给您送过去啊。好，一会儿给我。哦，抱歉啊。你这花。 这花是上次陆总监丢在垃圾桶的。哦，上次不小心撞到你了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。总监，有好消息了。找到了替代江城的工厂，生产线的设备规格，还有质量数据、价格、位置都很合适。这工厂谁谈的？是生产部的汪经理。有问题吗？ 办公室说。哦，好可爱呀！哦，我的小心脏。花痴。我喜欢和家人一起吃饭的感觉。 我愿意为他们做饭。这位是上海菜专业协会会长，江南美食文化传播中心专家，长三角名厨会名誉会长，世界华人饮食协会主席，人称江浙厨王的郭师傅。嗯，请问小陆总，您今天想学做什么菜？只要是您说得出来的，没有我不会做的。 炒青菜，哇，会不会有点太完美了呀？ 自己来就行。没事没事，我帮你。谢谢。哦，今天医院怎么样？工作顺利吗？忙吗？辛苦吗？哦，挺顺利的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先去洗个手。嗯嗯。嗯。那个，你爱吃的青菜、鱼。 麻婆豆腐，这是我熬的汤，都是我亲手做的。这些真的都是你做的吗？当然了，我跟大厨学了好几个小时呢。大厨也说了，果然聪明的人做什么都能做得好，是我在做饭这方面也是有一点点天分的。你尝尝，要是你觉得好吃的话，我以后常给你做。哎，我给你盛汤。 谢谢。你试试，尝一下，好喝吗？是不是有点咸？ 你也知道我第一次做嘛，然后那个厨师也不在我身边，
可能我这个咸淡方面呢把握的还不是很好，但是我以后会努力进步的。嗯，你要是有空的话也可以教教我。方宁，嗯，我说过我不希望你这样。这样是哪样啊？你之前不是说过最喜欢一家人坐在一起吃饭的感觉吗？所以我才努力做这么多菜，想让你有那种家的感觉。你不喜欢？喜欢？陆凤宁，这个谎言虽然是我们一起开始的，但是我真的不喜欢撒谎，更不喜欢你一个又一个的谎言。我没有撒谎啊，我这是付出了我的真心的，真的，因为我爱。好了，你要是不喜欢呢，我就不说，好吧？但是我想你知道，林瑞，不管你怎么逃避，你都没有办法抗拒我的真心的。你为什么要逃避啊？你确定是真心吗？这些菜的外卖包装，我在外面的垃圾桶里看见了。你别告诉我，是别人点了和这桌菜一模一样的外卖。但是外卖怎么可能做得这么咸呢？想必是这么聪明的你，为了假装是自己做的，故意撒这么多盐上去的。方宁，喜欢、爱、真心，从来就不是随随便便就可以说出口的。你之所以能这么随便地挂在嘴上，是因为说谎对你来说就是轻而易举。这次做饭也好，上次慈善募捐也罢，你总是以为钱能解决一切问题，可你从来都不考虑别人的感受，你只是为了达到你自己的目的。这也许是你做事情的方式，但是请你不要用这样的方式来扰乱我的心。我的生活，我们都冷静一点吧。我不吃了。不考虑你的感受，你知道吗？不考虑别人感受，随随便便把别人的真心踩在脚下，那是你，不是我。林睿，是不是我说什么话你都觉得我在撒谎？那我要怎么做呢？像言情小说偶像剧里写的那样，酒后吐真言是吗？好像不管这个人说什么，只要他喝多了，他说的话别人就会相信。可以啊，你不是不相信我吗？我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做酒后吐真言。喝酒解决不了问题，陆芳宁，给我。把酒给我，别喝了，给我，给我！你干嘛呀？你别担心，我喝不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为了应酬，我每天都在家里喝酒，所以我喝不醉了。如果这辈子都喝不醉的话，你是不是这辈子都不会相信我？我陆芳宁以前不是这样的。我以前如果做了什么好事情，我会用广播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我做了这件事情。如果我割伤了自己一根手指，我会把其余所有的手指都包扎起来拿到你面前给你看。可是现在呢，我每天患得患失，战战兢兢，我想的都是你会不会开心，你会不会高兴。我做错什么了？我做错什么了？你觉得我扰乱了你的生活？你难道没有扰乱我的生活吗？林睿，你如果不喜欢我，你可以拒绝我。你拒绝我了，你为什么要一次又一次的否定我对你的真心，否定我对你的爱？是因为这样你看上去特别的圣洁，特别伟大吗？方宁，你别说了，你别说了，我怎么？
快递，陆小姐的。好，谢谢。我建议您当面检查一下。行，那你帮我拆吧。好。啊，谢谢啊，没事。 我想的都是你会不会开心，你会不会高兴，我做错什么了？如果我割伤了自己一根手指，我会把其余所有的手指都包扎起来，拿到你面前给你看。你好吗？飞机划过去的尾巴。 去天空想笑一个吧，心跳肉软。要不我来帮你吧？我来，谢谢。对，翻炒一下，这已经糊了。再试一次。 如果不是唐平突然出现，事情不会变成这样的。以下那位真的很用心 ，A、B、C 每个方案都是为了不给你添麻烦。 第几次想见你？第几次想见你？我轻轻流泪的话，却。
Thank you.